Hello， 各位兄弟们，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老头 ，I am old man in early game， 欢迎各位再度回来我的方舟恐龙魔改生存啦、各位啊，今天一开始呢，老头啊，就要来把我们包包里面的生物呢，来做一些召唤哦，我觉得我囤的算蛮多的吧，然后呢，全部都把它放在这个仓库里头了、各位可以看见呢，左上角有三只呢，轮廓看起来特别的亮哦。这三只呢，据观众透露呢，算是比较强悍的生物哦。你们可以由这个名称呢，来发现呢，通常前面这个 A N C I E N T 呢，这是古代的意思哦。这个可以称之为古代生物，只要前面是古代的，都会比较强。然后呢，外观轮廓都会发光，看像这个发红光。这一只古代的飞龙呢，我等一下召唤出来看看。然后再两只龙元祭司。这一只呢是古代的龙岩巨石，这是古代的毒龙岩巨石啊，龙岩巨人都可以啦。这个嘞，这个居然也是古代的一种所以说前面四只哦，前面四只比较强哦。这个嘞，这个就不是古代的了，这个是 iPad 的大眼中华翼龙吧，是不是？然后呢，都是神器版本的。你们看到这个名字的最后面呢，有 A R T I F S E T 哦，是神器的意思哦。那严格来说，可以把它翻译成神器古代某某某生物这样子啊。其他的就比较烂了，其他的比较烂应该不会看了吧？我记得我好像有一只啊，对，猛犸象，听说猛犸象也蛮好玩的哦。有观众跟我讲说，猛犸象的右键挺有趣的，我们等一下把它召唤来看看啦，好不好？那在召唤之前呢？召唤之前我有个东西要先给各位看过一遍，就是我们上一集不是杀了非常多 mega 的恐龙吗？ mega 的飞龙吗？结果呢，他给我喷了一颗蛋在这里啊！我现在才发现，原来他喷了一颗蛋出来的啊 ！mega dragon 的 egg 啊，这个东西，我现在就把它孵化出来。他写什么？使用古代的主要飞龙，所以这是给它吃还是怎样啊？这可以孵化还是可以给古代飞龙吃？所以我到底要孵化还是不要孵化呢？它上面的说明我觉得有迹可循呢。还是说我们先给它孵化出来，不管那么多了。蛋在这里。我发现它不能丢孵化器所以说这个也算是召唤的吗？直接按使用就会出现的是吗？我们要直接使用吗？我会不会直接喷掉啊？应该是不会吧。存个档保险一下。先来看这一只啊，好不好？我们直接使用它了，来。我把它吃了干这不对吧？吃掉不对吧？不是这样吧？OK， 我们回来了。那一颗蛋呢？我暂时就先不管它了上面的叙述呢，我大概是可以稍微判断，就是它是要给那个古代的主要飞龙可能是要给它拿来进化用的，或者是说用这个来。使用这个祭坛召唤古代的飞龙看一下有没有，好像是跟这个有关系的好像是跟这个有关系而且这个召唤的话我不知道是直接召唤还是怎样这个吗？咦，召唤出来了我的蛋就这样子消失了吗？真的呢，好像是消耗心脏什么之类的吧？我拿到什么东西吗？等一下，这是什么？这是可以拿来随机抽一个古代生物出来是吗？算了，不管，反正我已经有了。这啥鬼啊？哇，毒蝎子啊！我要这个毒蝎子干嘛？吸剑再召唤一只，
这个家伙也有 AK 十安呢，可是我好像没有他的那个技能，没有他的技能安的样子吧？攻击，戳一下嗝屁。哇，你看那個，这也太多了吧？等一下，这什么？他还会再召唤小蜘蛛啊！我的天啊，其实看看久还蛮恶烂的、欸。啊，没有 AK 时间啊，没办法发挥他真正的实力啊，也就只能这个样子了。好吧，就先这样吧。这个是意外收获啊，很意外的收获。先看猛犸象好了。有观众说猛犸象的右键很有趣啊。来，奇怪，爱外猛犸嘞，丢过来就不见这里。有了。哦，眼睛是绿色的，他的右键是什么？还好啊，还是说要打到恐龙才算啊，才会有那个效果出来啊。啊，他这个 C 键不知道叫什么的，然后他没有 AX 技能，哎、欸，他没有显示需要装备安才能使用 AX 技能的选项。这该不会一样是撞，然后都飞超远的那一种吧？撞案？咦？哦，这个是用象鼻把它雕起来啦！哦，这么帅气啊！第一次看到猛犸象可以用象鼻哎、欸，然后再把它丢出去这样子。抓起来，右键丢出去。可是这个丢出去会有伤害吗？比如说我丢它，丢不到啊。伤害也算蛮高的啦，说实在的。谁打我啊？是谁？去死吧！好吧，走太慢了，我不喜欢。来看一下我们的古代飞龙，好像体型比较小只哦。哎，一样大哎、欸。对啊，一样大呢、欸。我们前面这个是顶尖的，我们这个是古代的，初始血量六万。哦，直接就 AK 死了，哦，好猛啊！这个有召唤出什么东西来吗？召唤了一只苍蝇，不是苍蝇，蜜蜂，顶尖的蜜蜂，好笑哦！啊，随机召唤，来，那我们把这个他的鞍呢，给他来带看看好了，给他来带个看看。好，我们再召唤一次，主要是记录一下，让它变成颗球这样子。不是这一颗，哎、欸，是吗？好像是哎、欸，不是它，是嘟嘟飞龙。我们 A 开头古代在哪里啊？古代岩石巨人，哎、欸，古代岩石巨人其实我已经有一只了、欸，哎，就我们上次的那一只嘛，对不对？在这里啊。这个，哟 ，C 键一样喷火，好像应该都差不多。好吵哦，右键。直接秒死。飞龙太吵了。但是外形很帅啊，但是他真的太吵了，这什么鬼声音、鬼畜声音啊！啊，吵死人不用钱是不是 ？OK， 好，这一只就是古代的古代的剧毒龙岩巨人啊！啊，这一只应该会是跟这一只一模一样吧？哎、欸，没有错，一模一样，血量六万四，这被我点到九十七万。好，这两只一模一样啦、啊。
啊，一模一样没意思啊，这就是没意思。然后再来就是这一只的，这一只的话呢，应该就跟旁边那一只一样，只是比较大只，然后是红色的。啊，有没有看到？那他身上的鞍呢？这个鞍给我算了，你回去啊，把鞍给他。这个鞍丢这里。哎，其实我鞍了那么多，我鞍那么多的话，我就不用分了啊，好不好？啊，这只只有57,哎，其实还好，差几千而已啊。啊，红色的还是比较好看啦。那体型的话，一样大吧？我看一样大，确实。丢石头，我要丢前面那只雷龙，有没有中？啊，丢不到，太远了，太远了，这丢不到。AK 时间。爽！哎呦，超帅！啊，这也是找时间练练。他召唤了一只熊熊出来了，召唤了一只熊熊呢、啊，可爱的小熊熊。好，你们都给我回去。再来是什么？啊，这一只古代飞龙我是没有的嘛，对不对？我们现在有了。我们现在有了血量多少？47,啊，有点少，而且他没有 AK 剑呢。哎，怎么突然召唤了？我要的是你的 AK 技能，不是召唤生物好吗？啊 ，AK 技能是在地上才能使用啊。那C键是什么？直接这样吐哦。右键喷火。这一只有练的价值吗？虽然是古代系列的，这样子有69万哦。再来点攻击力。OK， 点满了，大概24,000哦，24,000的伤害，喷下来8万多。还好啊 ，C键的话炸下去有12万啊 ，C 键还比较强一点欸，就才9万是怎样？耐力稍微点一下好了，完全不是很够啊。然后再移动速度点到400，就趋近于完美了。有了，这样可以，非常好。OK， 哦哟，变超快，哈哈哈哈，这个移动速度会吓死人呐、啊！啊，这移动速度会吓死人呐、啊！然后呢，记得他有鞍嘛？啊，这边啊，这装上去加一点防御力而已，他好像是没有技能的，无技能的那一种啊，增加防御力比较不容易死掉这样子啊。69万的血。再给他吃那个头颅的话呢，是不是又会增加、啊？我看一下、啊，应该都有他们专属加增加的那个头颅吧？好像没有相关头颅，没办法。对，我们只有张臂飞龙。哎、欸，这个会变张臂这样子吗？按下去。啊？怎么回事？我变张臂了吗？AK 四，我按了啊，所以我现在是张比了，然后呢，血量加50%，等一下，我又乱吃了，这个吧，是不是？这是增加50%的能力啦，然后呢，这个好像也可以给那个张臂飞龙进化之类的吧。不过我确实有加50%能力，血量本来60万变了100万了，啊，更加强大了，一个 buff 的提升，颜色是不是有变啊？还是说只是这个样子而已啊？我也不知道哎、欸，蹦。
棒，帅气。观众说这个也可以转化成僵尸飞龙，但是要有僵尸飞龙的脑袋是吗？我记得我之前有打死掉一只过啊，就这个是不是？然后呢，它好像有机会转成啊闪电，或是火焰，或者是血源哦。要不要按看看？好不容易点满的能力又要进化了吗 ？X 敲下去。咦？没反应啊？什么？没反应啊？不能进化、哦。我以为可以进化呢，哭哭哦！哇哩嘞，刚刚突然不小心闪退啊，结果一个闪退之后呢，啊，尴尬了，一个闪退之后，我的这个飞龙要重点了，我的天哪、啊！而且丢出来颜色变了，是我错觉吗？刚刚不是红色吗？啊，直接异世界转身了。颜色怎么变这样？笑死哎、欸！能力是一样的啊，啊怎么颜色变了？啊，不知道为什么这个模组现在变得很容易闪退啊！我刚一闪退，我回溯变到这边来了，超哭的，啊哭到一个不行，难受香菇。所以嘞，我们是不是还要再让它进化成啊更高阶的？我记得好像刚刚有说嘛，我要喂那个。僵尸飞龙的头颅嘛，让它变成僵尸飞龙嘛。可是我不知道为什么没有成功哎、欸。对啊。这样就有。所以说不能给它吃强化的，给它吃强化了就不能进化了，是不是？是这样吗？好吧，把它丢出来看一下。现在变成僵尸飞龙了。帅呢，有比较强吗？变成毒跟火一起了，哇，这什么鬼东西啊？变成毒的僵尸飞龙，毒加火，然后这外形变得好帅啊！我的天啊，奇怪，我刚刚怎么吐了一颗球啊？我刚刚吐了一颗球出来，它会有一颗球这个什么？哇，那个球飞过去会爆炸！那球飞过去会爆炸！哈哈哈哈！哇，能力变超多啦！然后很吃耐力哦。这必须要先提升耐力了。点一下这个攻击力，来再试一下。啊，没有耐力，先让它休息一下好了。变成丧尸飞龙，但是呢，体虚啊，体虚啊，我不知道为什么他的那个体质的那个回复速度呢，没有像一般的龙那么快啊。C 剑，这样子就有70000多了呢。我攻击力老实讲没有点到很后面呢，没有点满呢就有70000多、哦，未点满就有70000多，再一次。太扯了，这个20几万，我可以炸前面那一只吗？我很怕等一下要打不赢死掉啊！怎么烧不到？那个毒根本没有伤害啊！真正的伤害是那颗球啊！对啊，真正伤害是那颗球啊！我在想说要怎么再让它进化到下一阶段，我再研究一下好了。牺牲掉我们的这个 Pride 的飞龙，拿到心脏啊，然后心脏再去拿这个哦，我们有飞龙脑袋不是吗 ？B 开头飞龙脑袋，这边有一个 Mega 飞龙脑袋嘛，这个飞龙脑袋应该是要拿去转化的啦，我
看一下，我必须要做出牺牲的，各位，立马来牺牲一下。反正我们有存档了嘛，我们来牺牲看看。药水雷在这里 ，AK 四，有获得了一个头颅了，不是头颅，是心脏。应该是这个选项吧，是不是？有了呢。怎么是这一只啊？等一下，我是因为身上材料非常多，它一直会转化，是不是？它会一直转化呢。奇怪，那个怎么办？那怎么处理啊？没得转化了，奇怪，怎么都转化成不是我要的、啊？我的天哪、啊！啊，好啦，各位，经过一些研究之后呢，我发现呢，我这一只呢，已经是这个僵尸飞龙里面最终阶段了哦。已经是最终形态了啦，哎，这不能再上去了。然后呢，不知道为什么，把它升到这个飞龙 X 呢，僵尸飞龙 X 之后呢，血量反而掉了。它上一个阶段血量好像是100万的样子吧，而且我还有给它吃这个50%的能力加成啊，对吧、啊？然后都不知道为什么血量反而是掉了下来哦。哎、欸，不过整体上应该算还算不错啦。看一下伤害，哎、欸，都没打到哎、欸。吸剑，好吧，我速度好像点的有点太高，有点难瞄准啊。哎、欸，都没打到半只哎、欸，超废的。有啦，炸下去有120万啦，但普通的攻击应该是不会多强啦。看一下，142哦。我这样子的这个杀伤力，再去挑战 Mega 飞龙会不会打不赢啊？啊，我来试试看好了，我们再挑战一次 Mega 飞龙。我的 Mega 喷火龙，看一下还有没有啊？啊，看可不可以刷到它的某一些特别的蛋啊 ？Mega 喷火龙，这里，哇，已经被我杀光光没有了。这边有一只 Mega 火焰飞龙。加减杀啦，啊，加减杀，加减杀，希望不要死掉。哈哈哈哈，这边有一只暴龙 X， 死吧！被他吼下来动不了了。嗨，你好。炸不到。等一下，这个伤害判定有这么废吗？杀不死为什么喷不到他？怎么会这样子？怎么会喷不到啊？太神奇了吧！然后刚刚把他杀掉，好像没拿到什么东西哦。啊，这是谁的安不知道，留着拿到一些垃圾东西啊。不管了，我们打前面那一只飞龙。西剑加右剑，双弹齐发，给他炸下去。在哪里？看到了，红红的有没有？嗨，你好。没打到，反而打到旁边的。嗨，没打到。要打到真的挺难的呢。西内，直接一击必杀。哇哦，死了。这次死掉没有召唤啊？有召唤吗？出了僵尸飞龙，再杀一次，再杀一次，笑死我可以无限杀你看，他复活我再杀，伤害怎么变那么低？哇哦！这自个人啊，你怎么打那么准啊？
四个人呐、啊，我杀掉了吗？我又成功宰了他。四个人呐、啊，哎、欸，他那个丢的超准的呢，你看他怎么可以丢那么准啊？开挂的存在我都丢不准，他可以丢那么准，也是很厉害呢。啊，又被我炸下来了，好爽哦！看一下打到什么东西，怎么感觉好像都没打到什么东西啊？我是包满了是不是？我包也没有满啊。中奖！中奖！完了会死，先跑远一点，先跑远一点。我现在剩下33万了。Oh my god！ 来一个回旋，回旋攻击，反咬你一口。我更不知道他在哪里啊，看到了，咬他。完了，血量掉到剩下30万了，打不到，打不到，他越来越强了，中奖了哈，嗯，啊，还会复活吗？我没看到他复活了，啊，他后面这些阶段感觉杀了也没给啥、啊，就是第一波杀给比较多东西而已啊，有够废的。说实在的，用这一只啊，真心呐、啊，觉得啦，用这一只不如用飞龙。我讲真的，用这一只不如用飞龙，因为飞龙它的范围比较大啊，随喷即用，不像我们这个僵尸飞龙，你还要准心瞄准，打到才有伤害啊。虽然伤害真的确实是很高，没有错啦，但是就不好瞄准啦，超级缺点就对了，缺点算是蛮明显的啦。好啦，这就是我们的最高阶段僵尸飞龙 AKS 哦，希望大家会喜欢啦。一样，如果喜欢这个系列，记得左下角的订阅，右下角喜欢下方留言。我是老头，我们下一集方舟恐龙魔改生存再见的下集，拜拜。